杨健给我拿4捆350长的绑线儿。早上好呀，开始上班。奥利给！大哥，钻头去，多粗的8个粗的，我装个白钢皮子。那你得拿白钢的吧？多少钱呢？12。不贵。还有便宜的5块。哪个拿12的？啊，还有个白钢不是那么大滑的10块。啥事啊？你拿这个给我10块就行。来就这个你感觉怎么样？来这个，这个呢14。白钢的钻铁特快。对，那钻铁太轻松了。这一根抵那了好几根，其实这样的还是这样合适。那扛使。慢走啊！就是我上次买的那个。你上次买的是哪个呢？好像就是这个。这个，这几捆？衣服多少钱1捆25吧，好像是。？1捆25。25是多少？10双，你上回说25买的，但是你给我20就行了，给你批发价。我拿5毛。行，这哥就是在直播间给我刷老多礼物那个。啊，我天天。就我说抖未来那个。这收到我给他20块钱。给点关注，只要刷到了我就会进去，但是这次刷不着了。我没打不过。啊，这次刷不着了。好，慢点哥，报销。报销。这10块的、12的、15的。那个10块钱就行，没多大，这一瓶都使不了。行。穆老爷拿的。农行已收款10元。这多少？啊，18，慢点哥，慢点说。这3钱袋。你看完这啥？5点的，5点是防坠落的。5点双钩的。那防坠落的还是就双钩就行？防坠落可以。防坠落就带个缓冲包。这是正常的。这个呢？这就正常5点式的双钩，双钩分小钩和大钩，小钩25，大钩35。往哪个？这个35这个大钩。对。要几条？一条一个。绳子呢？绳子要多粗的？这锅。我再看看绳子。来1捆多少钱呢？1捆是100米，140块钱。来1捆呗。来1捆。就粗的还有啥样的？粗的跟你一样180，180。粗的便宜点了。这是成捆价了，大哥。连安全带一起200块钱呗。100块钱拿去。现在卖这个男的还。哎呀，你们拿我们也拿。哎吧。农行已收款。那块谁去？慢走啊。我买都10块半，那是10块是木头把的。这把也10块。那不可能，那进价都不止10块了。30加上那个3块，一个咱们16。收款42元。好的，啥色儿？来，这是15的，给我13、26。好，慢点啊。行吗？绑线儿。绑线儿几捆？要多长的300的。那350的。才4捆。杨健给我拿4捆350长的绑线儿。多少钱？4捆48。农行已收款48元。有盲盒刀片。3块的、5块的。都行。这5块的。绑去了。好。做什么？那是汉堡。手戴的，手拿的。这个。5块钱。15块钱。这它叫鬼脸儿。这个多少钱5块。5块钱。真便宜。农行已收款5元。大哥。小木模板子，或者这板。要多大的？这个多少？200的。那是250、250的，那个是150、150，那是5块钱。这个给我来那6个。15乘15的。好嘞。你把那个藏双给我配。行。你给拿6个这个，150、150的。有比他小一号的没？杨健，等会儿先别拿。啊，你看你12乘12的。有。这个号。行，说。看一下。来6个。好。来6个。啊，那个我这那个来几个呢？几个？有这个钉没有？有。这钉咋卖？这要几个？我给你拿，这个10块。啊，这几个了？你看，刚才说6个，6个一个钉给我配俩站床就行，那都12个，搁屋里。12个10乘100。这打那个模板的小钉没有？对。这一个那多少个？300。来2份。2份。这能便宜不？我多买点。要多少？5个能便宜吗？这玩意儿。 5个给你9块。行，给我来5个。你上多少了？你写个单子给我。行。
归零，45加20加6加24等于9。农场已收款95元。对，我就想买那焊车那钩子那种。有 L 型的，对，就是大箱边上的。是这种吗？对，就那玩意儿。要几个多少钱这？ ？1块钱。来10个。那就9块，给我18呗。行，多给你一个。有吗？有花了点的，两用的有，这是便宜的，5块钱的。你们稍微小一点的，这个这玩意儿有意思啊！这多少钱？5块钱。我来这行，有方便的，我喜欢。我拿一个3手的小桶，小不点儿的。塑料的。农场已收款5元。2块钱。这玩意儿多少钱？那10块钱，地图。农场已收款2元。那也10块，都10块。还有铝合金的，在上面的，我给你找。合金那多少钱呢？你是25的，你给我20就行。行。对，农场已收款30元。慢点啊，哥。拿几个木勒斯，多长的？大盒小盒的，你要小盒，你要小。哦，6个。 6盒。6个，4啊哥。农场已收款48元。拜拜。